你知道地面上所摆放的这个物品有什么用途吗？这里还有一件物品，这里还有一个物品，在我手指的这个地方还有一个铁器比较锐利。你知道这些物品又有什么用途吗？在我身旁是一个长方形的木头匣子，在这个木匣子两边还有这个把手的位置。这种木匣子在我家乡是以前村民们用来制作这个土坯砖来使用的。那么用这种木匣子在制作土坯砖的时候，是提前把这个泥土和一些剁碎的稻草搅拌在一起，搅拌均匀以后，就把这个泥土放在这个木匣子里面，然后用脚这样踩紧以后，就双手把这个木匣子这样缓慢的担起来，这样就成了这个土坯砖经过太阳晒制以后这种土坯砖可以砌筑房屋的墙体来使用的。在地面我手指的这个位置，我看见了一块使用过的土坯砖。这种土坯砖的大小正好可以放入这个木匣子里面。这种用木匣子制作的土坯砖是单砖进行砌筑而成的。砌筑完成以后在墙壁内侧和外侧分别用泥沙和石灰这样混发成白色的墙体，那么整个墙体牢固程度还是比较可以的。这就是我家乡用这种木匣子相当于是制作土坯砖的一种这个模具来制作土坯砖的。用这种木匣子所制造出来的土坯砖就是我家乡用这个土坯砖制作房屋墙体的一种材料。这也反映了家乡人民的智慧与勤劳。我手上是一个家乡人民以前用这个耕牛犁田的这个劳动用具。那么在我手指的这个地方是个把手的位置，在前方这里有一个铁圈，铁圈里面有一个圆孔的位置，这个圆孔里面就可以穿入这个绳子绳子的另一端就是套在这个耕牛上面，然后这样随着耕牛往前面的主动这样进行了这样田地里面犁田的这种生活用具。在这个用木头做的犁田工具，我手指的这个位置以前还要装一块这个铁板在这里，这样以便更好的进行犁田作业。现在这块这个铁板已经被村民们取走了把这个木头这种犁田的这个用具放在这个地面闲置在这里，已经有很长时间没有使用了。我手上这个半圆形的木头用具就是套在耕牛脖子上面的一种用具。在我手指的这个位置有一条这个凹槽就是放置这个绳子的地方，两端都有一个圆孔位置，绳子的另一端就要套在木头的犁田的工具这里，然后进行犁田劳动。那么我手上这种半圆形的木头这个工具在我家乡称作泥湾，不知道你家乡有没有这种古老的生活用具？这种称作泥湾的犁田的生活用具在我手指的这个一端已经腐烂了这里还有一个这个泥湾，同样这个泥湾已经有很久时间没有使用了在这里我手指的位置也已经腐烂了，说明村民们已经很长时间没有使用这种劳动工具了。眼前的这个长方形的物品就是以前村民们用耕牛犁田以后所使用的这种劳动生产工具。这种长方形的劳动生产工具在使用的时候这样放在这个稻田里面两端都有一条这个绳子套在这个
耕牛的这个脖子上面，然后人站在这种工具上面呢，耕牛在前面移动，就是拖动我脚下这种用具啊进行犁田作业的一种生产工具。这种劳动生产工具在我家乡称作犁把，在这个下方啊有很多这个尖锐的这个铁器啊，就是用来在稻田里面这样可以花碎这个下面这个泥土的作用。这个一端啊比较尖锐。那么在以前村民们呢在使用这种劳动生产用具的时候，还有曾经发生了意外的事故啊，因为在稻田里面有水的情况下，人站在这个上面呢比较湿滑有时候啊有村民们就一只脚啊就要掉进这个里面这里有尖锐的这个铁器啊，曾经把村民们的脚都发伤过都出现这样安全事故。那么这种古老的生活用具啊，在家乡已经很多年没有见到这种使用的场景了。随着现代社会经济的发展，对于我身旁这些古老的生产用具啊，在平时已经很少见到村民们使用这种生产劳动用具了。这些古老的生产用具也反映了家乡人民的勤劳与智慧。你的家乡有这种古老的生活用具吗？